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很多朋友在这一轮的疫情当中都经历了手阳和爱阳，但在感染转阴之后，身体的其他症状消失了，但咳嗽的问题却很难改善。这种情况其实是病毒感染导致身体内在失衡，导致高气道反应。很多朋友碰到久咳不愈的情况，会通过吃抗生素来改善解决。但实际上，如果没有细菌感染的情况下，吃抗生素是无法有效缓解这种慢性咳嗽问题的。建议大家通过饮食来改善。食疗是中华民族防病、治病、康复、养生的一大特色。自古以来就有药食同源之说，认为食物和药物都是从自然界中获取的，都有一定的功效和作用。今天用绿豆给大家分享一道简单的止咳润肺又安神的食疗方。首先我们准备30克绿豆。绿豆是我国人民的传统豆类食物，像现在夏天，绿豆更是家家户户用来降暑的神器。绿豆经常被人们用来做成绿豆粥、绿豆汤、绿豆酒等等，可以用来解渴，还能清热解毒，因此深受老百姓的青睐，故有食中佳品、几世常熟之称。绿豆的功效，第一，可以促进新陈代谢。绿豆中含有生物碱、香豆素、植物皂醇等生理活性物质，对人类和动物的生理代谢活动具有重要的促进作用。通过喝绿豆汤，促使人的消化分解，增加新陈代谢，减少疾病的发生。第二，清热解毒。夏天或者高温环境工作的人出汗多，将体内水分损失大，钾流失得多，使得身体的电解质平衡失衡，从而达到补充水分的作用。第三，降血脂。绿豆中含有球蛋白和多糖，可以促进体内胆固醇在肝脏分解成胆酸，加快胆汁里胆盐的分泌，降低小肠对胆固醇的吸收。绿豆清洗干净，放入水里浸泡2个小时。接下来再准备20克左右的莲子。莲子是许多人钟爱的中药材之一，除了美味口渴的口感，莲子还被尊为滋补养生的佳品。莲子的营养价值非常高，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和多种微量元素，比如钙、磷、铁、锌等。莲子具有很多好处，它的功效一，可以滋润肺部。莲子含有大量的蛋白质和糖类，能够滋养人体肺部组织，促进肺部细胞的生长和修复。长期食用莲子还可以预防和辅助肺部疾病，比如支气管炎、哮喘等。第二，莲子有补肾壮阳的作用。莲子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氨基酸，能够强壮人体肾脏功能，增强男性性功能，有益于改善因肾虚导致的阳痿、早泄等问题。第三，莲子有安神助眠的功效。莲子富含一种叫做莲心肽的物质，具有一定的镇静作用，可以缓解失眠、焦虑等精神紧张问题。此外，莲子还可以调节神经系统，提高人们的精神状态和情绪稳定。第四，莲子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。莲子含有多种生物活性物质，不仅可以去除体内的热毒，还可以清理肠胃中的有害物质，比如细菌、毒素等。长期食用莲子还可以预防和辅助常见的肠胃疾病。莲子洗干净，放入水里浸泡30分钟。接下来再准备20克百合。百合的功效一，具有清热润肺的功效，它可以降低体内的热量和减少肺部炎症，从而缓解干咳、嗓子疼和呼吸问题。第二，百合可以提高免疫力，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B 和维生素 C， 具有抗氧化和抗炎作用，从而预防感冒和其他病毒感染。第三，百合可以帮助消化，它含有多种必要的营养物质，比如膳食纤维和碳水化合物，可以促进身体消化和排泄，缓解肠胃不适。
第四，百合对于皮肤保健也有很好的效果，它富含维生素 E 和氨基酸，可以滋养和保湿肌肤，保持肌肤健康，减少皱纹和暗斑的产生。第五，百合还有降低血糖的作用，它含有特殊成分，可以调节体内的胰岛素分泌，从而降低血糖水平。第六，百合可以帮助减少焦虑和压力，含有多种镇静剂和安眠药物，可以减少大脑中的紧张感和不安情绪，促进睡眠。百合具有许多健康和美容的益处，可以帮助我们保持健康、美丽、轻松的状态，因此可以每天适量食用百合。百合清洗干净，控水拉出，放入莲子里面一起浸泡30分钟。接着再准备20克糯米，糯米营养丰富，含有蛋白质、脂肪、糖类、钙、磷、铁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烟酸以及淀粉等为温补强壮食品，对食欲不佳、腹胀、腹泻有一定的缓解作用，具有缓解尿频、补脾暖胃、补中益气的功效。糯米富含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烟酸、钙、铁、磷，其中磷元素可以协助淀粉与脂肪代谢，提供热量，恢复体力。丰富的 B 族维生素可以促进食欲，改善神经系统。糯米的收敛作用明显，中医学认为糯米有收敛止汗的功效，因此尿频、经常出虚汗的人可以经常食用糯米，既可以防病又能强身。糯米清洗干净，控水拉出。接下来把所有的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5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你的支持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再加入适量的冰糖。冰糖是具有润肺、止咳、清痰和去火的作用，因为冰糖里面含有的维生素 A 有利于免疫力的提高，尤其是对于呼吸道具有调节的效果。平时身体经常消耗体力的人，还可以随身携带冰糖，可以改善疲劳，预防低血糖。像是经常不运动的人，还有中老年人，身体血液循环慢，冰糖带着吃，可以促进毛细血管的扩张，预防血压粘稠，有利于气血的运转和血管的弹性。冰糖组织融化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绿豆百合莲子粥盛入碗里，慢慢享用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